婚礼现场，所有人都在祝福新人，唯独一位中年男子神色复杂。他是新娘的舅舅，也是家族公司第二代掌舵人。他心里想的不是感动，而是一句话：她嫁了出去，那家族股份怎么算？对，你没听错，这不是宫廷剧，而是真实发生在台湾某企业家族里的事。一场看似单纯的婚礼，却牵动着数亿财产、4代传承、数十名股东的未来方向。最难的不是怎么分财产，而是如何在爱与责任之间做出不辜负任何人的选择。民数记36章是民数记的最后一章，看起来是个小问题，却攸关一整个支派的命运。马拿西支派中的基列子孙来到摩西前，对西罗非哈的女儿提出疑问：他们如果嫁给别支派的男子，那么他们所继承的地产不就会转移到丈夫那一支派了吗？这样一来，我们的产业就流失了。摩西询问神后给出解答：这些继承产业的女子应当在本支派中嫁人，如此以色列的产业才不会在各支派之间流来流去。结果西罗非哈的5个女儿顺服地在本族人中嫁人。许乔安是台湾知名的时尚电商乔之物语的创办人之一。他从25岁开始创业，一度打拼到35岁，已是业界女强人，公司大股东，媒体宠儿。但媒体没说的是，她同时也是乔家唯一的女儿。父亲过世后，她继承了家族持有的25%的股份。她未婚，没有兄弟，家族中许多长辈早已私下讨论，她将来若嫁人，那丈夫会不会来染指公司？万一婚姻出问题，股份被法院判给男方怎么办？于是在她交往3年准备结婚时，家族会议开了。我们不是要控制你的人生，姑姑语重心长地说，但你要知道，这家公司不只是你一个人的梦，是3代人的心血。我们不是不信你男朋友，而是我们不能赌。乔安沉默了。这场婚姻不是不能结，但条件是婚前财产契约必须清楚，股份不能转移，不能合并，也不能共同决策。这样的条款对一段感情来说无疑是挑战。乔安回家后，把这件事告诉未婚夫阿玉。阿玉听完只说了一句：我不是想娶你来当董事长，是想跟你过生活，如果签约能让你安心，让他们安心，我没问题。这一晚乔安哭了，不是因为感动，而是他第一次深刻体会，爱有时不只是一场选择，而是一场愿意彼此为对方退让的战争。婚礼当天，乔安把这段经历讲成一段致辞，全场静默。我知道这世界有很多人觉得婚姻是2个人的事，但今天我要告诉大家，对某些人来说，婚姻也包含一份承担与交托。我不只是为了自己结婚，我是为了一个家族的延续，一个信任的承诺。这一刻，连最刚强的叔叔也红了眼眶。几年后，
乔治物语开拓国际市场，阿玉并没有介入经营，反而成为他最坚定的后援。有人问他怎么想，他笑说：“我娶的是乔安，不是乔之物语。”希罗非哈的女儿们原本已争取到继承权，现在却甘愿在爱中让步。他们并没有放弃婚姻自由，而是在爱与顺服中寻求平衡。神所喜悦的不是一种绝对自主的选择，而是一种在信仰中顾念全体的成熟。今天我们或许不需要面对地界与支派的纠纷，但在婚姻、财务、职场、信仰等大小抉择上，我们是否也愿意放下自我，为神与群体做出聪明的选择？有时，最大的自由不是什么都能选，而是即使有权选择，仍选择合神心意的道路。